因为我爱你。你有爱过人吗？对我来说，情人根本不必拥有，只要征服就好。哼，为什么就不能找一个正常一点的人交往？不可能啊，我配不上人家了。要不要一起养一只猫？嗯。靠，她男友上她，又上你。我怀孕。我们好好的在一起好不好？你的未来我全包了。就算睡在一张床上，一夜之间可能变成陌生人。没有爱的能力，也没有性的能力，畜生啊你！每个混蛋的身体里，都住了一颗受伤的心。你们怎么可以消失在我？永远不要去想念你不曾拥有过。台湾男人，我呸！我会负责，我会照顾你们两个。像我这样的人，根本不值得他爱。你真的很害怕失去，很害怕失去的梦想。只要我有爱，就够了。这么好的男人哪里找啊？当然是我哥了。Love， 它是一切存在的理由。